哥林多后书第3章1到3节。班代以后，请听我来背这段经文哈，或者是荧幕上也有这一节经文。哥林多后书第3章1到3节。我们岂是又举荐自己呢？岂向别人用我们的见信给你们，或用你们的见信给人吗？你们就是我们的见信，写在我们的心里，被众人所知道、所念诵的。你们明显是基督的信，借着我们修成的，不是用墨写的，乃是用永生神的灵写的，不是写在石板上，乃是写在心板上。好，圣经就背到这里。那在这段经文当中呢，就说到一个名词荐信，也就是推荐信。那我们知道，我们申请学校啦，申请奖学金啦，找工作啦，找某人等等，会需要动到推荐信。而写推荐信的人，通常也都是有名望、有身份、有地位的人。那他的话也有他的相当的可信度。再者呢，推荐信的内容，除了会写这一个被推荐人的真实光景之外，也总是会美言几句，希望能够得着对方的接纳。保罗说，我们是基督的信，我们每一个人是主耶稣基督写给世人的一封推荐信。也就是说，主耶稣基督在写我们的生命故事，主耶稣基督在写我们的生命。这个生命故事呢，不是我们过去那些已经发生的记载。过去我们发生了什么事？是成功是失败，或是得意失意，还是喜怒哀乐、悲欢离合等等等等，不是这些已经发生的事。耶稣不是写这些事的，写这些对我们没有什么益处。有人他自己都会写。主耶稣基督所写我们的生命故事，是将来要发生的事。耶稣写我们的生命，是写我们将来要发生的事，是写我们来到这世上所要发生的事，是在我们还没有来到这世上的时候，他已经写成的事，是在我们信耶稣以后所要发生的事。诚如诗篇139篇16节所说的：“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度一日，你都写在你的册上。”是的，神对我们这一个人一生有着他的计划，而这个计划是美好的计划，是荣耀的计划。我们还没来到这世上，神已经写下那美好荣耀的计划。而主耶稣对每一个人所写的生命故事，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要听清楚，你要牢牢的记住，不管日后你发生了什么事，这一些事是叫你不开心的、不如意的、难过的、痛苦的、打击的事，你都要有以下这一个信念。你要有这样的信念，那就是主耶稣是带着极大的爱、恩典和能力，在写我们的生命故事。必然有着神他美好的旨意，有神的美意。不管我们遭遇了什么事，哪怕是叫我们伤心难过、被打击的事，都有着神他美好的旨意在其中。过去这个礼拜，因着师母带着10位姐妹到韩国去参加双艺特会，我就用手机跟师母呢在中韩两地呢就赖了起来。那不用打国际电话，也不要付任何1毛钱啊。那你知道现在智慧型手机有这个 LINE 的功能啊，是透过网络呢，你可以来发信息啊。那可以写文字，甚至有一些的图案啊，有一些 APP 的程式设计很多的图案，那些图案都很生动的，你不用写太多的字，你只要按个图案就可以深深来表达你那个言语不能够表达的心意。所以看到这个图案呢，你就会很有感觉，你会很有感动的。所以呢，我就透过这个
师母中韩两地的赖了起来，现在是可以即时通，很方便，很好用。那我个人就在这个耐的过程当中啊，我是心里头是有着满满的爱、怜悯跟疼惜，因为我知道师母呢跟他们呢，去了韩国呢，是要从早到晚都在聚会上课。那虽然是信息很棒，真的，我听他们的回来的见证啊，信息很棒，真的是很棒，但是也不可讳言的，身体毕竟还是会疲惫。你们累吗？累吧，哦，很累嘛。但是心是很喜乐，很有得着嘛，啊，是的，信息是很棒的。以后我们会安排他来做见证啊，一个礼拜一个啊，你会知道信息真的很棒，带给他们生命有一些的更新变化啊。但是身体不可讳言的是会累的。我就听到师母啊，师母就赖给我说，他们当中呢，已经有人是肩膀酸痛了，髋关节也痛了，甚至呢那个呼吸道也过敏了。所以我看到这样的信息呢，我的心就有点难过不舍啊。所以我是满满的怜悯跟疼惜啊，然后就跟师母这样赖一句这样子。然后在赖的过程当中呢，我也是有着满满的。我跟他们说，在他们那个要出发前，我就召集他们，然后为他们祷告。我说这几天你们在那边参加这个特会受训，我会为你们来守望祷告。那又知道他们在身体的光景，我更是满满的负担，很迫切的为他们守望、祝福、代求。我希望他们每一个人的身体都可以刚强起来，并且能够在其中有丰盛、美好的得着。这是在耐的过程当中所生发出来的一些的回应，而我知道，在耐的过程当中，师母的心境也跟着我所给她的信息有所回应，有所变化。通常人见不到面的时候，那个爱就更多嘛。所以呢，我耐给她的时候，我就知道她有回应，因为她耐给我是相对的。会顺着我给他的信息，然后有所回应，有所表达。所以就在赖的过程当中，我们都从其中重新得力。当我在应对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会在思想，我们是基督的信，神在写我们的生命故事。我就突然有了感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不就是这样在对待着我们吗？有着满满的爱。怜悯跟疼惜，要跟我们有这样的互动，不是？神不是用他复活的大能，迫切的为我们在守望、祝福、代求，为要引导我们的生命有个丰盛美好的光景。我深深觉得主耶稣基督不就是天天在爱我们？用他极大的爱、恩典和能力，在回应我们、感动我们、引导我们、赐福我们。耶稣用他极大的爱、恩典、能力，在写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首先，我要告诉你们，耶稣是以满满的怜爱在那里，在耶利米书31章3节这样说道：“50，耶和华向以色列显现说：我以永远的爱爱你，因此我以慈爱吸引你。”这边说到50，或者是远方，神从很远的地方，或者是我们认为神离我们很远，神已经离我们很远了。可是就算是在很远的地方，神仍然以永远的爱爱我们，仍然用他的爱来吸引我们。神是对我们有这样的爱，甚至在罗马书8章32节更是说得透彻。我们的神，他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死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耶稣都把他自己的生命给了我们的，他也把一切的万物白白的赏赐给我们，难道这爱还不够大？保罗发出这样的惊叹：当我们还在做罪的时候，神就第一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显。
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是以满满的爱、满满的怜爱，在爱我们生命，在写我们的生命。耶稣以满满的怜爱在爱你，而耶稣爱你一句的时候，我们也爱一句，我们就一定会有经历。对于这位神，我们一定会有经历的。只要耶稣爱我们的时候，我们也能够回应，我们一定会有经历的。耶稣爱我们的时候，也许有人说：“我怎么没有感受？”可能是因为我们线路不同。手机有时候我线路不同的时候，我们没有立即的知道。或者是耶稣在爱我们的时候呢，我们不在手机的旁边，所以我们没有听到声音了，所以我们没有立即知道。或者是根本我们没有开手机，也就不知道耶稣基督在爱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天天在爱我们。耶稣天天以他的满满的怜爱在爱你，你感受到了吗？你打开你的手机了吗？或是让我说的更白一点，你打开你的心了吗？你打开你的心来接受耶稣基督所要给你的信息吗？耶稣是以满满的怜爱在爱你。他会兴起环境，他会兴起我们周遭所遭遇的事情，他会兴起一些的人事物来跟我们说话，好显明他对我们的心，要引导我们有所回应。耶稣真的是以满满的爱，要使我们生命可以丰盛起来。每一天你所遭遇的事，如果能够思想，这其中有着神怎样的信息？你思想这其中有着神怎样的信息，而你能够确信这其中有着神满满的爱，告诉你，你这样做很棒的，你一定会有所得着的，因为你收到神给你的信息，你会感受到神对你的爱。只要我们思想，只要我们有去这样坚定信息，而我们生命也必然会越来越好，我们会不断的来经历到神。你祷告蒙主的听，是否有能力？你升迁的，你赚钱的，你如果可以思想的话，你还会从其中可以得着更多。你会恩上加恩的，你会利上加利的，你会乐上加乐，荣上加荣的。你要思想，你要确信，这其中有着神的心意要向我们显明的。不要想说我升迁我发达是靠着我自己的努力，是我们要努力。当然神使我们发达了、亨通的、升迁的、有钱的，我们要思想这其中神的信息如何。或者是你生病了、失业了，你睡不好，被魔鬼攻击。如果你也能够思想，你一样也可以是恩上加恩，然后呢，利上加利，再来呢，荣上加荣，好了，再来呢，乐上加乐。所以意思是说，不管是顺境那里能够恩上加恩，利上加利，乐上加乐，荣上加荣，逆境也可以让你怎么样？一样是恩上加恩，利上加利，乐上加乐，荣上加荣。神是在每一件事情上，是好事是坏事，是顺境是逆境，都用他满满的慈爱在爱我们，在写我们的生命。这是我们要的心。不管我们日后遭遇到什么事情，特别是当我们不开心、不如意、受伤、痛苦、被打击了，我们总是能够有这样的信念。耶稣是以他满满的怜爱在写我的生命，必然有他的道理。然后你们先看一个短片，是一个生命的见证。从其中我们来思想神是怎么来带领你的生命。
要让你看字，所以我就是不知道到底是怎么背。When I found I was expecting a child, I had so many dreams for him. And when I looked into my baby's eyes for the first time, I was completely filled with love. There was this tug in my heart that was really like nothing I'd felt before. It was overpowering almost. But I didn't know where that love would take me. I didn't know what was in store back then. I didn't know that loving my baby would take me to the very depths of despair and heartbreak. And all hope would be gone, dreams shattered. Rex was 4.5 months old, and we learned he was blind. And as shattering as that was, it was just the beginning. Because there were complications. Rex was born with a huge cyst in his brain, and at 4 months, doctors discovered he was blind. Over the next few years, the news got worse and worse. Rex didn't learn to walk, or talk, or eat solid food. And he developed autistic-like symptoms. I know you don't want it, but you need to pick it up. No? Yes, including hypersensitivity in his hands. No. He'd scream if you made him touch anything. It was the same thing with sounds. Things like light switches, doors closing, running water. The daily sounds that the rest of us don't even hear would make him scream, and like his brain was a mass of chaos. Autistic. That was the word that surfaced from specialists to describe what was going on, but I didn't want to believe that. I think I was on the verge of a nervous breakdown myself, and so I knew I needed to get help, and I didn't know then that would take me looking for God. There was no one else at the time. My husband had left, friends, family, couldn't understand when I was living with Rex. It was too bizarre, too new for them too. But God got it. He understood. And help came as a gift. A little piano keyboard for Rex's 2nd birthday. That was the beginning of new life. Touching those notes, touching those keys. It was like there was something in the notes that made sense to him in the way nothing else did. Piano, music. This was a new world. Back then, it was like he was living in 2 worlds simultaneously. There was this new fascinating world of notes and melodies. And then there was this world of confinement, dysfunction, where he couldn't walk, couldn't talk, could barely get through his days. But there was something in the music that cut into that world, and it gave him creativity. It gave him a joy-filled center, and you'd hear his laugh. 好，我们看到这里就好了。这个妈妈结婚之后，怀孕了，满心期待一个新生命的来到。等当孩子生下来之后，这位妈妈是带着极大的爱眼神在看着这个孩子，一切美好事情期待能够从此开始发生。但事与愿违，这个孩子4岁半的时候，因着他脑部里面有一颗肿瘤，所以让他就是没办法看见，瞎了。然后呢，甚至没有办法照常的成长，全身软趴趴的，没有力量，没有办法走路，没有办法讲话，也没有办法吃固体的东西。那个妈妈说，她整个人就破碎了，甚至呢，她快精神崩溃了，因为呢，先生也跟她离婚了，她独自一个人面对这样一个艰难的环境，很多亲友也说了一些的话，让她更是没有办法理解。那时候她没有信上帝，她不知道从哪里去得着帮助。他说到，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就在这个孩子2岁的时候，
收到一个礼物，这个礼物是人家送给他一个 keyboard。没想到这个2岁的小孩子不会说话，不会没有看见，不能够说话，却是弹了这 keyboard 时候，整个感觉发展就有了奇妙的变化。后面还有说到，这个孩子在他5岁的时候，第一次听见巴哈的音乐就可以弹奏，没有人教就是音乐，就是给他有这样一个带领，很神奇的，因为音乐改变了他生命的光景。本来碰到东西会尖叫的，也因为这样的光景让他自闭。可是呢，音乐却是在他的生命里面，让他能够得着喜悦，有笑声，有力量。然后从此也开始学会了讲话，会走路。妈妈就因此写了一本书。她说整本书字里行间所要洋溢出来的只有一个字，那就是爱。一个母亲对孩子的爱，一个孩子对母亲的爱，再加上上帝，是上帝的爱让他们生命有了改变，从这样一个破碎崩溃当中，能够再一次起来，有光明，有喜乐。是上帝的爱，让他可以来认识上帝，信靠上帝，生命有了不一样的发展。很多时候，我们也都会有一些障碍，而我们原先所期待的是事与愿违，而在当中我们会很痛苦，甚至我们受不了考验艰难，我们真是快要崩溃了。但亲爱的弟兄姐妹，就是这样的光景底下，我们仍然要有这样的信念。我们的神是以他极大的爱、恩典和能力在写我们的生命，而在写我们的生命是有着神他的美丽在其中的。神不会是这样子摧残我们的生命的，神是要让我们生命能够更加荣耀美好的。所以，就算我们面临到这个人世间看起来是一个灾难，没望没救了，但神在其中，就会带来不一样的改变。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有神的，在我们人生所走的每一步路，是神用他的爱已经写下了美好的计划。所以，让我们就是能够对神能够有这样的信心，有这样的盼望。以至于在我们日后碰到什么世界的事情的时候，是仍然要叫我们难过的，我们能够以喜乐的心来看待。因为既然知道神是爱我的，用他满满的怜爱在写我的生命，那这个故事的发展，这个生命的发展，一定有神他美好的目的在其中，是要带领我到更荣耀丰盛之地。所以，就让我们用喜乐的心。给各位看一个短片，别人有神迹，你也一定会有神迹的，因为神是不偏待人的，所以你也会有什么奇妙作为在你的生命当中的，那我们就能够有信心的来面对我们所遭遇的每一件事情，就像这一个男主角一样。这个没有字吗？可以去。
笑。然后呢，收拾这些家当啊，准备要离开了，然后箱子就破了，掉了满地了，他也不捡了，他怎么样？笑了。到公司门口准备要开车的时候，结果什么？车子被掉了，那就笑了。然后只好走路回家，走到家里，拿着钥匙准备要开门的时候，结果钥匙掉了，他笑了。好，那没办法，进去睡觉就知道外面那个还好有一个吊床嘛，那就尽量就睡好了。那躺在那边准备要睡觉的时候，结果那个喷水器洒水器洒出来，回到身上，他笑了。碰到这件事情，我们怎么能够笑得出来？这衰就是这么倒霉，所有不好的事情统统临到我身上来了，真是祸不单行。但是在他心中，他知道这些事情的发生，绝对有神的爱在其中，他就能够喜乐的来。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是这样在带领着。你在顺境当中，你可以恩上加恩，利上加利，乐上加乐，荣上加荣。你在逆境当中，在一切艰难痛苦当中，遭受到魔鬼的攻击的时候，你仍然可以恩上加恩，利上加利，乐上加乐，荣上加荣。因为我们的神就是以他满满的怜爱在写我们的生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不要在那光景底下的时候就开始来埋怨我们的神。不要在那光景的时候就开始来质疑我们上帝的信实和他的慈爱。主啊，我知道凡事你我都有着神你自己的美意。如果不是神你原先计划的，就算是魔鬼对我的攻击，也是在神你自己的许可底下，我也可以从其中来得着益处。所以，就让我能够可以用喜乐的心来面对，好叫我们也可以随意啊，我们可以随遇而安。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说我们的神是那么难经历，我们的神是可以在每一天当中都可以经历得到的，因为耶稣就是以满满的怜爱，天天在那里。耶稣在那里。哦，你看到了吗？你听到了声音吗？哦，你还在线上吗？怎么好久了还没有得到你的回应？要说我们是在等神的救恩。其实很多的时候是神在等我们，是有时候神也让我们有一些时候要等候神，要耐心等候神，因为在这耐心等候的过程当中，神在造就我们生命，神在更新变化我们生命，神在去除我们生命当中那些不能够讨神喜悦的一些生命的东西。所以神让我们能够来等候他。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告诉你，很多时候是神在等我们。你看到了吗？你听到声音了吗？你还在线上吗？你有没有打开你的手机？你有没有打开你的心，向神来敞开，接受每一件你所遭遇的事情？这当中有着神的美意在其中，因为我们的神就是以他满满的怜爱在写我们的生命。再来，我要告诉你，耶稣不单是以满满的怜爱在那里，他也是以他的大能力在那里。马太福音19章26节说：“在人这事不能，在神凡事都能。”这段经文这几个礼拜我一直提出来，就是要让我们能够一而再、再而三能够坚定这样的信念：我们的神是大有能力的神。在人这事不能，在神凡事都能。神是全能的上帝。刚刚我们的诗歌敬拜当中也一再肯定，神是全能的上帝，神在掌管我们生命。耶稣是以他大能力在爱我们，在写我们生命的。而这个能力不仅是在神的身上，也在我们的身上。
因为哥林多后书4章7节也这样说：我们有这宝贝放在瓦器里，要显明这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神的复活的大能会在我们身上来为我们效力。神在我们身上要让我们有这大能跟他一起来同构，以至于我们生命可以带来改变，我们的侍奉也可以带来改变，以至于我们周遭的人事物也可以一起来更新改变。耶稣是以他的大能在耐我，耶稣耐了一句，而我们也耐一句，就一定会有所改变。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既然耐我们了，就是希望我们能够照着他的意思走，能够回应他所说的，不管是透过环境、顺境、逆境，不管是神是透过环境来向我们说话，还是透过弟兄姐妹，神会透过弟兄姐妹对我们说话，神会透过弟兄姐妹来跟我们表明他的心意的。神也会直接的从圣经、从圣灵来对我们说。那不管是透过环境、透过弟兄姐妹、圣经或圣灵对我们所说的话，都是希望我们能够有所回应，也要有所改变。这样，神的大能才能够发挥它的作用。如果我说你好吗，然后你跟我说你看电影吗？这样有交集吗？没有交集嘛。我说你好吗？你跟我说你看电影吗？没有交集啊，没有交集，那这样还能够继续多久呢？恐怕有人一次就不理你。如果我耐你耐了很多次，而你一次都没有回，恐怕呢，我也会觉得自讨没趣。我不晓得你这个人是怎么了，你是什么意思？我耐你这么多次，你都不回一次，那我也就不敢再耐你。神跟我们说话，就是期待我们要有所改变。我们不能够只讲我们自己要说的话，我们不能够只想做我们自己想做的事。我要几点起床就几点起床的，我要几点睡觉就要几点睡觉。神让我们身体不舒服，神让我们生病了，就是在爱我们的，在给我们一些信息的。可是我不管，我就是我要几点睡觉就几点睡觉，我要几点起床就几点起床，我还是一样过我自己想过的生活。我不回应，我不改变。我要不要读圣经？要看看我有没有时间，看看我有没有心情，看看我有没有需要。神告诉我们，透过神的话语，我们可以得着智慧，可以得着能力。可是我们还是对于读圣经一点兴趣都没有。其实我们是需要读什么话？我们需要大量读什么话的？我们就必须要有所调整，我们就必须要有所改变。耶稣在爱我们了，我们接收到了，还是我们接收到了，你没有爱回去？你是知道的，我们所信靠上帝是一位全能的上帝，而我们要经历他的大能，就必须照着他的意识来回应、来改变、来生活、来行事为人。我们的思想意念也要改变，我们跟人的互动也要改变，我们一切要有所改变，这样我们才能够去经历到神的奇妙作为、神迹奇事。也只有照着神的意思走，我们才会带来最好的改变。我们不能够想说我要更好，但自己却不愿意照着神的意思去变，又怎么能够扩张呢？如果我们知道，我们如果早早预备好我们自己来到神的殿堂来敬拜侍奉他，而在这个敬拜当中，神会向我们彰显、施显他的大能，我们是不是要早早预备好来到这里一起敬拜侍奉神？如果我们知道神是垂听我们祷告的神，我们迫切祷告神要垂听，那我们是不是要改变我们祷告的态度？在神面前就是迫切向他仰望，甚至我们可能要花更多的时间，好叫神也可以来改变我们的生命，以致我们的生命可以越来越好。神透过环境，透过弟兄姐妹，透过传道人，
透过他自己的话语、圣经、圣灵来对我们说话，我们都必须要有所改变，这样我们才能够扩张。亲爱的弟兄姐妹，2013神是有给我们扩张的恩膏，所以兴起7个向度来应许来为我们效力。那我们听了这样的信息，你有所回应吗？你有所改变吗？你得着了，你有没有做一些更新改变呢？神是大有能力的，我们相信神是大有能力的，他一定会帮助我们的事情可以有那美好荣耀的发展。在过一个短片，让我们再次来看看我们的神是怎样的一位神。전열을 정리하고 마음을 가다듬고 있습니다. 70m 거리의 사과도 계란도 정확히 명중했으며 그 사건 홍도 명중시킨 사실을 가능성은 있어 보이지만 결코 쉽지만은 나를 65년도에 사실을 때문이다. 영화가 실제 있어봐야 볼 수 있을까요? 화살 많다는 자국입니다. 기영광 선수 내 손님은 빛으로 화살장이 한시를 달립니다. 물때를 치며 화살을 향해 날아가더니厉害吧？厉害！这两个神箭手真的是很厉害啊！第一个神箭手摆了3样东西：大苹果、小鸡蛋，然后再一个小小的东西挂在线上，穿过苹果，穿过蛋，穿过那个东西。第二个神箭手更是厉害，第一箭射中红心，第二箭射中哪里？射中箭的本身呢？那个箭已经射到红心了，然后第二把箭是射到箭的本身里面去了，太厉害了吧！太厉害了吧！告诉你，我们的神比他们更厉害。如果你把那个箭用那个奈米的来看，恐怕都还有一些偏差。但我们神的能力是在我们人生所带领的每一个台阶所经过每一个小站，是绝对精准，不会有任何失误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因为我们所遭遇的艰难，我们所遭遇的痛苦，或是人世间所看起来是倒霉不幸的事件，是神失误了，没有，没有，我们的神是全能上帝，我们的神是用不失误的神，他是积极定准的，很精准的，就在我们生命当中所从的领悟。神用他的大能在写我们的生命，所以对我们所遭遇的，让我们痛苦的，我们心中的要珍惜。神是以他极大的爱、能力和恩典在写我们的生命，叫我们遭受患难、承受痛苦，一定有着神的心意。神要在你这个人身上做怎样的工作？神要在这个世界上彰显他怎样的心意？亲爱的弟兄姐妹，
们要思想，我们要确信这其中有神的爱，有神的能力。我知道不容易，不容易。当我们在痛苦当中的时候，真的不容易。我们心思意念会受到拉扯，我们信心会受到动摇。但既然基督在写我们的生命，既然我们所信的神是一位良善全能的上帝，又是满了慈爱怜悯的阿爸父神，我们人生所遭遇的每一件事情，神都可以让它互相效力，叫我们从其中可以得到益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对于这位上帝，我们就是要有这样的信心和盼望，我们一定要跟着改变。如果是在痛苦当中，我们一定要有所改变，才能够叫我们可以翻转，才叫我们可以扩张。我们不能够跟过去一样过一样的生活，有一样的心，来过去一样的心思意念，一样的习惯，我们必须要做一些改变，这样我们才能够。我们神他的作为一定是可以让我们看到是目瞪口呆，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耶稣在那里，耶稣在那里，我把你从死荫幽谷带出来。如今你还活着，你要怎样活着？是继续为自己活吗？还是我们要为耶稣基督来活？刚刚在敬拜的时候，就是很有感动。我怎么能够不为你？我们是一个该死的罪人，算不得什么。但你还是以厚恩报来对待我，我怎么可以不为你？我们都曾经死过，我们也都蒙上帝救活。救活之后，我们也可能会遭遇到这个世界是把我们现在死的幽谷当中，而神又一次又一次的把我们从死幽谷带出来，如今我们还活着。我们要怎样为主而活？要为主而活，我们的生命就一定要改变的，不能够再跟以前一样了。我们不能够说我要几点起床了，我是不是要做一些改变？我们不能够说我要几点睡觉了，我们是不是要改变？求神能够帮助我们。耶稣在爱我们，耶稣在爱我们了。我已经给你多得过财的一个应许，你得着了，那如今你要怎样活着？在1月份我讲的那一篇信息的时候，2013的应许，讲到这一段的时候，我说到你多得过财的意思要叫我们纪念神，对不对？我们要怎么样子？献祭，献什么祭？从神那里所得的，能够分享去周济穷人是。我们要思想，神让我们有多得过程能力，我们有这样的经历了，神在爱我们的，我们要思想这当中神的信息。耶稣已经在爱我们。我已经给你圣灵充满高能的应许，如今你要怎样？相信这11位姐妹去韩国，一定有被圣灵充满高能的经历，你一定有得着这个应许。昨天晚上有一个，你才信主这1-2年而已，他跟我说，神让他看见异象，他问我这异象是什么意思？我就从我对圣经的了解，圣经有个记载，我跟他分享。
而在分享的过程当中，我被提醒，我不就是为你祷告，希望神能够开你的眼睛，可以得见异象吗？希望神开你的耳朵，可以得听他的声音吗？神就是在做工作，神就是在成全的，神已经在那里了，然后看你要怎么样来回应。每一个被圣灵充满高摩的人，一定是要来服侍神、服侍人的。被圣灵充满高摩，不是有什么可夸的，我多属灵。被圣灵充满高摩，就是要做一个卑微的仆人，来服侍神、服侍人。那我们必须要有所调整，有所改变。接下来就看神天天在那里，神天天用他满满的怜爱在那里，神天天用他大大的能力在那里，在写我们生命故事。所以无论如何，不管事情发展的怎么样，甚至看起来更加糟糕，我们都要确信神都在神的掌管底下。就算是洪水泛滥的时候，我们的神怎么样？仍然坐着为王，仍然还是在其中坐着为王，是有权人掌管这事情的发生。所以说呢，我们能够对上帝有这样的信心，我们要做出回应，我们要做出改变，我们一定有经历，我们的改变也一定可以让我们越来越好。亲爱的弟兄姐妹，真的，你想，如果连你都不满意你现在的光景，你想神会满意吗？如果连你都要想要你的光景可以更加美好，那你想神会不想要吗？主耶稣基督在写我的生命，就看我们跟神是如何来祷告。以下我要一个时间给淑敏，他是去参加韩国双语教会的11位当中的一位，先给他。那他要提到他的一些改变，是吧？时间交给他。感谢主啊！我昨天我有个好朋友，稍微2年没见面了，他就刚好来到那个士林圣教会有个告别式，他就抽空跟我15分钟，他就来家里订了蛋糕来见我这样。那我就跟他讲说，我们去韩国，昨天去韩国这样。我说双语，他们双语很好啊，好，双语很好，好，那师母就呼召我们嘛，那我就去了韩国。那我要跟大家分享3个就是说我看到什么，我听到什么，那我回来我可以做些什么。好，那我看到什么？就是我看到那个从各国各族各地方来敬拜上帝，真是很丰富很澎湃，好多人哦。我觉得神真的得到当得的荣耀就像圣经讲的从各族各方各民来敬拜神那我看到什么？我看到韩国他们团队热情的服侍我们，非常热情，一样的动作，一样的语言都是韩国人听不懂好吧，那就是很热情就对了，3批都是这样，非常热情那我看到什么？其实我看到我自己的缺乏怎么说呢？当做有个老鹰的故事我就跳过我真的看到我自己，因为有时候就是服侍久了就会疲惫服侍久了就觉得懒散，所以我觉得我真的是轻忽了我的服侍。那我觉得服侍神要那个摆上心思，所以我要花心思，所以我看到我的轻忽，那我看到我要花心思这是我看到3件事情。那我听到什么呢？要成为一个健康的教会要成为我们内在的一个生命成为健康的教会。我记得在2011年的那个跨年祷告会那我们师母都叫我们写一个条子嘛我就写到我要有个健康的心理状态。真的，所以我觉得健康的这个人，这个教会要成为内在的一个生命好，那我听到什么呢？就是说每天都要为5件事情来悔改。就是为我的血气我要生气血气，为我的情欲，还有我的贪心、欲望、贪心，还有什么？还有一个是骄傲的，还有一个是说停止祷告。所以每天都要为这件事情来悔改好，感谢神。好，我听到什么？我听到一个好，我问你们一个问题
苹果树结什么？这道都不要讲，苹果树结什么？接苹果。苹果对不对？很正常。对，你们都好聪明啊，结果子就结苹果树。但是我在那边听到是说，原来苹果树是结另外一棵苹果树，结另外一棵苹果树。所以呢，我就想到说，对，我们都在牧养，我们不会怎么样，使它再生产。好，那好，现在你们回应我，你们都是聪明的，同理这样子。好，小组对不对？我们都是在小组对不对？小组的果子是什么？小组的果子是什么？另外一个小组。对，就成为另外一个小组长哈，就是成为另外，所以我们真的都成为会牧养，然后也会生产的人哈。所以要学习。我说我啦，好，那回来以后呢，我就想说我可以做什么事情？我可以做什么事情？要祷告，第一个要祷告，好，你知道吗？他们那个真是火热啊，火热的不得了。没有祷告不可以上台的，没有祷告是不可以服侍的。他们每天那个小组长最起码都2个小时以上祷告，牧者都3个小时以上祷告，这个太严了。那我回来讲说，好啊，主啊，那我就1个小时以上的祷告。好，那刚牧师讲到牧师想要改变嘛，那回来以后呢，其实我是228回来的，回来就是然后就很晚嘛，就白天就起来灵修，就1个钟头以上。那3月1号嘛，那3月1号，因为我非常疲惫，所以晚上他们10点多我就在沙发上睡着了。然后后来他们休年间他们就回来了嘛，然后他就回来报我的课，所以他们1点多回来的时候，他们就有点声音，我就醒了，我好啦，准备打算到床铺去睡觉，就睡不着，怎么样翻就睡不着。好啦，挑灯夜战，2点42分我把它写下来。我就打开我的圣经，我就开始读经祷告。好，到了4点多还不想睡，主啊，我还做些什么事情？我就突然想到师母叫我要写见证，要分享，就是说去圣韩国的一些感动。我就说好啊，主啊，我属灵的能力，我就哇，马上就写完，3大点3小项，感谢赞美主哈。那我马上就赖给我的师母说，我也有这样改变，而且我一定要这样改变哈，感谢神。所以我真的是要习惯改变，因为我本身习惯白天起来洗澡弄，然后出去上班，那我觉得这个会影响我的灵修时间，所以我现在改变我的生活习惯，在晚上就弄好这样，白天像我今天6点就起床，然后就开始灵修祷告，然后来教会这样子好，所以我要改变我的生活习惯。然后那我可以为教会做些什么？就是说，他这边提到有神同在的激励敬拜是很赞的，有神同在激励敬拜很赞的。那我们有什么计划？我们要怎么样来改变所以我们要不断的改变学习这样，还有肩负小组的聚会，然后提高小组的聚会的品质那我有什么计划？所以这东西是我可以做的，就是会来把它做的好，那我相信呢，透过牧师师母我要来认真来学习，我要认真来学习，成为一个做梦也要再生产的人。谢谢，感谢主，阿们。谢谢淑女的分享，感谢神，他去了韩国几天，然后有一些得着，有一些更新，更是有一些的改变。是的，听见信息的要祷告，回来就改变，真的是多一些的祷告，要改变生活作息。一早起来是洗澡的，现在把前一天晚上就先洗好了，然后起来之后才能够有时间祷告嘛，不然你再匆匆忙忙就没时间了嘛。所以一定要改变，一定要改变。当我们有改变的时候，我相信就有神的作为、神的恩典、神的能力会更大的彰显。生命一定是可以越来越喜乐、越来越有活力的，是能够维持所使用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跟各位所分享这一篇信息，知道耶稣他天天在那里。如果说我们过去不常经历有什么，那么我们就从我们每一天所遭遇的事情，我们来思想这其中有着神怎样的信息，要向我来。这当中也一定有着神他满满的爱、大大的力在其中，因为神是用这样在写我的生命。我们要思想，当我们思想，我们确信，我们就一定有得着，我们就在经历神了。然后我们经历神了，我们知道神的心意了，我们要改变，我们生命就有得着。
我相信这20137个上帝应许也一定会一样的在我们身上来做成。耶稣是我们最仔细的朋友，真的，神就是用他极大的爱、恩典、能力在写我们生命。不管我们以后我们人生会有怎样的遭遇，我们所走的每一个台阶，我们所经过的每一个小站，神都会在其中帮助我们，常拉着我们的手。就算是我们走迷了、黑行几路了，要滑向死亡线了，神也要再次来带领我们。因着我们的顺服，因着我们愿意在神面前顺服，也交托仰望，神就会在我们身上继续动那奇妙的神。神已经在我们身上写下他美好的计划、荣耀的预定，要我们这一生都是经历在其中。求神能够恩待帮助我们，就让我们能够放心的把我们这一个人交在这位最知心的朋友耶稣手中。